今天来画一个可爱又简单的轻松熊包包。首先用湿纸巾擦去麻袋表面的浮毛，然后用打球器进行打磨，白色加土黄调和刷出背景色，白色加土黄加赭石刷出边线，等底色干了就可以画线稿了。建议用浅一点的颜色和细一点的笔。轻松熊的颜色是深赭加赭石加中黄，小黄鸡的颜色是中黄，另外一只小熊是白色加淡黄，耳朵是大红加白色，勾线的颜色是熟褐，可以加一点点水，这样线条更加顺滑。写出英文 Rilakkuma， 颜色是白色加土黄加赭石，细节部分再做一些调整，最后系上一根丝带就完成啦。